喜小军 Plus 九月份成为干掉这个馆长直播人数的频道。目前啊，这个小军 Plus 啊，在八月份一直努力，从第95名，然后努力到这个整个九月份啊，窜升到全台湾第一名，成为最受欢迎的这个 Live 直播频道。总共人数啊，16万人，干掉我们馆长的11万人。那这样子的努力呢，我希望大家可以持续的来关注小军的 Time Plus。那我们呢，台湾啊，这个 Most Live Viewers 前十名的这个媒体大概有哪些呢？第一名就是小军的 Time Plus， 总共有16万人在线上一起观看小军的这个内容。馆长的部分呢，是有11万人在观看这个馆长的内容。接下来就是媒体关键时刻，排名第7名，还有第9名的三立新闻，而第10名是文茜的世界周报，第11名是中天电视，第12名是东森新闻。所以台湾的自媒体还是非常受欢迎的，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看有真实的证据，还有这个实况的直播啊的小军 Time Plus。来自美国的叶教授，国际事务学院的本专直播主叶嘉元教授。对，有100%决定权的人现在并不在运动里面。那每一个其他小毛头都想拿所谓的决定权，可是每个都不服谁啊？他们现在是以看谁的声量大要当老大，我觉得是这样。所以他们就是各立山头，就是每个人都想办法。弄声量，对啊，所以民众党他本身现在在，因为他主要他还是他足够的政治资源，他8席的立委到2028年之间是不会掉的，是的。那不管怎么样，这8席的立委的票大家都还是在争取嘛，所以你可以看到前几天很多总预算案直接被退回，这是一个很好的案例嘛，那表示民众59票，对啊。就51+8嘛，51+8，是很漂亮，恭喜加八，对不对？所以。依到现在的状况来讲的话，民众党他有足够的声量去操作，你要在他泡沫化，这4年里面是不可能的。你现在接受他，你不能接受他，那接受他，你的问题是在于说，你要怎么去让民众了解到，是发起其实对台湾的社会来讲有破坏性的影响。那对于很多里面现在的不管是立委，或者是想要争宠，或者是想要取得一些政治利益的人来讲，他现在的核心重点都是在怎么去继续操纵自己的声量，至少在这4年里面。能够拿回多少东西算多少东西吗？应该说 我想要请教叶教授，就是说，但 我自己有一些想法，那包括我对民众党也不是说没有认识，那当我们理解嘛，就是说你现在有8席立委，有一些地方议员，对啊，然后这8席不分区，而且还没有办法罢免，而且一年有大概1亿5000万的政党补助款，对啊，等于说这4年他至少6亿嘛，差不多。就比海角7亿少一点点而已，至少6亿嘛，因为剩下1亿在扣着那里，1.1亿，确定是一亿，他是1.1亿，1.1亿，然后他拿了1/3，拿了7000万，我当然不确定啊，我们账面上看起来可能不止嘛，因为他又可以买4300万的那个商办，然后后面又有又可以看1.2亿的豪宅，对，还没买，看你看不看，对，那我的问题是说。当然四年内他没有什么太大的波动嘛，对，就是说影响政局，第一个问题是说他影响政局可以影响到多少，那第一个问题是说影响政局可以影响到多少，因为8席立委 我们说他就算是小蓝8，但是他毕竟是8席，就是投票来讲，就是投票票多的人赢嘛，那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那2026的趋势跟2028之后的走向，因为我们前面我们很好预测，我们大家都就知道，反正2028之前没什么，就大家争权嘛，然后争完权之后抢钱嘛，然后看能捞到多少赚多少。那第一个问题就是，对，就是这个走向。其实第一个啦，8席到底占多大的一个重？以现在的状况来讲，就51+8，59。59是过半，所以
这八席来讲，只要他一直愿意跟国民党站在一起的话，基本上对现在执政团队来讲就是破坏性的影响。我们先看现在的总预算案就知道了。嗯，总预算案被退回去，他也不做逐条审查，他就完整个包工退回程序委员会。那程序委员会要重新再启动，然后要再通过一次，又是一个程序的过程。那假设我们到这次的会期里面，这个预算案全部完全被搁置，那到明年所有基本的建设案啊，或者是甚至连公务员的薪水都不知道有没有下落。嗯，那我们不要讲到那么多，我们讲人民最关切的一个东西叫做健保。嗯、那健保假设他的案子，那预算也被冻结了。对，请问几千亿？请问这些医院的补助谁要来吃？谁要来清管？谁要来负担？因为我们台湾是从来没有发生过这些事情，所以说现阶段来讲，我们必须要去想象，在现在的法制、现在的法律制度里面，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可以去做移民？那美国是发生过嘛，所以他曾经就是冻结过预算，然后除了一些必要性的预算以外，其他预算全部被冻结下。但是他们可以透过紧急预算案，或者想办法议会至少国会里面，他两党还是会相对来说会合作，因为毕竟你如果让整个政府停滞的可能三个月、四个月，甚至是一年的时间，基本上台湾就停摆了。对，对啊，那这不你不能放这件事情发生，要么暴动，要么革命。对，那所以你说这件事情，民众党会不会跟你玩到底？有可能呢、欸。国民党会跟你玩到底？有可能呢、欸，因为这样就表示至少他们可以做一个伪权，跟共产党一起做的，就是民进党政府、国民党、民进党政府执政，并没有办法改变，就变只会让台湾变得更糟。那他的方法就是让整个政府停摆、啊、所以你说这八席的破坏力有多大？你不要说做什么法案，你不要说傅昆萁做那个什么花东两兆的建设案，这都是还是建设性的问题。可是如果直接让整个总预算案没有办法去执行的话，那其实台湾可能政府会停摆三年啊。那大家能够承担他三年政府是零运作的方式吗？那基本上就是回归到政府状态。所以我觉得是最可怕。那我们是。就政治学者来说，我们觉得横竖到最后，他一定要有一个妥协的一个机制。到最后，不管是民众党，不管是国民党，他们都要去接受某种程度的预算案的版本来去执行。因为这样继续搞下去，连立法院都没有预算，那大家也不用开议了。哎、欸，听起来不错。对啊，不是开议，预算也不会过，预算也不会过，那停摆，行政院也停摆，总统府也停摆，那等到国防部也停摆的时候，大家不都完了？嗯。对啊，所以概念上是不会走到那一招啊。但是在这之前，有没有一些制度的一个方式，或者是至少三党能不能做一些协调？我觉得这是我们期待至少在接下来这几个月一定要发生的事情。那民众党可以让它不发生啊，民众党可以用一个柯文哲被关在里面不让它发生啊。你们这都是司法正义的问题啊。嗯嗯。所以有没有可能全党保育人啊？因为我们现在还听到是全党保育人嘛，会不会是他们把全台湾人拖下去就保那个人？对，这是有可能的，就绑架，这是有可能的，绑架总预算。对，那至于民众党他的未来，我觉得26年基本上他在县市选举上面，就是县市首长选举上面，我觉得他真的要再多出一席的可能性不高了。其实这种高虹安的案子一审定谳之后不能做定谳，一审判决下来的时候，判决下来的时候，我觉得民众党要在县市首长里面再拿到任何一席的可能性几乎都是没有了。那柯文哲现在被积压的一个状况之下，你要说整个民众党，你看他整个民调上面至少掉了差不多10%左右。那现在我也当然还是有差不多10%+的一个支持率啊。但是这样子到2026要在县市首长翻盘也是不大可能的。可是县市议员，你说会不会至少还是蒙到一席啊，蒙到两席啊？那就是个人的能力问题啊。因为县市议员他有很多合作的空间啊。当然，我觉得国民党不见得在2026的时候需要跟民众党去做任何的合作。可是，这不代表说可能相对来说比较有声势的一个地方性的一样议员没有机会。就例如说像，但我不知道啊，因为当初学姐拿很多票，对对不对？对，学姐在台北市拿很多票，那学姐会不会在台北市还有机会再当一席？不知道，因为我没有看过现在区域的民调。嗯，但是这可能性是有，毕竟他拿那么多票。对啊，总不可能说全部都掉掉，然后通通都没有嘛？我觉得完全泡沫化是不可能的，至少还有一定的基本盘的。那按照这样的状况来讲，他可能还可以摸到可能个位数一两席这样子的一个议员的一个状况。但是到2028的时候，就像现在说，我们可以说民众党就是小蓝嘛，他跟国民党就是一直在合作。但国民党到2028的时候，需不需要再礼让民众党？这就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格局。
因为到那个时候，他可以完全不要理他。那时候竞合的关系完全不一样。他可以不要跟你合啊，只跟你进就好了。那进到底，民众党没有声势，没有声量，那你说他们是不是能够吸收到这些过去年轻人的选票？那年轻人的选票其实很多都是因为柯文哲这一次的一个图利案，现在还图利嘛？图利啊，图利案，基本上他们对民众党持续信心。你说到后来，如果假设有个新的头，不管是黄珊珊啊，不管是黄国昌啊，这双黄里面其中一个可能会出头，但是他们相对来说都没有办法真的完全吸引到过去所谓的这些小草的票啊。嗯，所以就最后的结果来说，它泡沫化的可能性还是高的。但是我觉得，对于不管对于民进党或国民党来讲，你要去打着一个主意是说啊，之后民进党就会解散，然后。说，因为年轻人的票仓就会回归到基本盘，就例如说像2020一样，年轻人的票仓主要都是到蔡英文这边去。我觉得这个想法也是过度天真的，因为这些人其实对于民进党是有比较根深蒂固的一个，不管是偏见啊，或者是一些仇恨值啊，因为他觉得在过去这八年以来，民进党执政并没有为他的生活是真实的议题。房价是在涨，通货膨胀是在通货膨胀。是。那股票虽然说涨得很高，总体数字看起来很漂亮，不管是失业率啊，不管是经济成长率啊。这些他们都没有拿到东西、啊、他们没有感受，他们有分到啊。嗯，可能既有的这些既得利益者，他们有得到一些更多的好处。可是对这些刚出社会的年轻人来讲，他看不到他的未来。那这个是说已开发社会里面固定会发生的事情，因为这不是只有台湾嘛。那事实上，在像欧洲、德国啊、法国啊，甚至是美国，也有类似的状况在慢慢的发生了。因为他的经济上已经到达一个阶段，年轻人要再取得更多的机会的可能性没那么高了。对，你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当然不是说年轻人就是比较可怜，而是或者是就是他就一定不会有机会，而是这个社会变得越来越竞争。套句中国的俗语，就是社会越来越卷了嘛。嗯，那卷到现在，你要用什么方式来面对它？所以对于这些年轻人来讲，他对于这两党政治，对于国民党、对民进党，他都不愿意相信。他不愿意相信，他之后还是要找到一个出口。那这个出口有可能在接下来的四年里面不是黄国昌，可是会不会又有一个新的一个政治人物，一个政治明星，一个所谓的政治新的素人，又搭配某个社会运动，搭配某个社会事件，然后他就又新起来了，他就又取得这些人的信赖，可能性很高。但这个人是谁不知道，我觉得是黄国昌的可能性不高，因为黄国昌至少在时代力量的时候，大家对他没有什么信心。嗯，可是他现阶段来讲的话，他其实声量还是有一定的程度。可是他吃的是原来所谓的仓粉，嗯，不是柯粉。柯粉这个部分没有转到仓粉，有 overlap， 但不是所有人。那柯粉有一群柯粉，他是真的觉得柯文哲是素人形象，柯文哲的清廉形象，所以才有369万票。对，是让他愿意投票向他投下他那个神圣的一票的一个主要理由。那你说这300多万，这里面少说了至少200万可能都是这样的一个选票。那这些选票都是可能是手头族啊，或者是30岁以下这些年轻人，刚出社会的这些年轻人，他们未来会不会，他们会不会完全相信黄国昌？我觉得不见得，因为黄国昌的支持者其实他年轻的比例倒还没有高到这种程度。嗯，那30到40岁的支持者比例还相对要高一点。对，因为就是跟他同世代，或者是所谓的太阳花世代。对，这太阳花世代还是有些人认为黄国昌的确还是代表太阳花。那当然我们是不认同，但是毕竟有人愿意相信这件事，我们就是属于他个人的信仰自由嘛。到头来，我觉得黄国昌要完全去领导民众党去取代柯文哲，这个可能性不高。但是他，我觉得他有一个很奇怪，那应该是个性吧，他就是想要取得声量。他就是喜欢当，比较喜欢当头嘛。应该说他的对，可能个性，对，就是个性嘛，但不是好跟坏，就是他的个性是这样。那他个性是这样，就相对来说比较喜欢权力集中啊，比较喜欢取得镁光灯的一个关注啊。我觉得他是英雄主义，这也是英雄主义啊，这也是啊。那这样的人，当然跟柯文哲有点像，可是跟柯文哲的形象又不大一样。嗯，所以现阶段来讲啊，因为高虹啊，因为柯文哲的这些案子，那民众党的声势越来越小。那事实上，很多所谓过去支持民众党这些人，你说他不会再去回去支持民进党，他本来也不用支持国民党，但是他是不是已经变得不支持民众党？是这样，那这些人就是一个没有出口的一群选民啊。那总会有一些人会因为看到，哎，这我刚刚讲嘛，这可能至少200万票。
那两百万票，你不要说，你说两百万票选个总统选不上，选个县市首长，那你分散给各个县市，肯定也选不上。那可是两百万票换算的立委是有票的，是有席次的、啊。是。那当然会不会是用民众党的壳去运作，或者是他今天在可能2026年的时候就或又兴起一股新的政治势力，这都是有可能的。你只要这两百万票一直存在，然后他有办法滚雪球，想办法去取得一些，不管是国民党的仇恨的票啊，或民进党仇恨的票、啊，再滚成三百万票，这种可能性都是存在的。但是也就是说，台湾的政选举制度一定会维持所谓的两大党制度，也就是一定有国民党，一定有民进党，除非国民党颠倒或民进党颠倒，但现在在可预期的未来里面看起来好像还不会发生。那一定会有个第三势力。那第三势力理论上过去来说，它都会比较 marginalized， 就是它又会越来越小。至少我们在亲民党啊，在新党啊，或者是在时代力量跟这个台联啊，我们都看到类似的一个迹象。但是现阶段来讲，我们看到有一个在统独这一个区块里面，不是这么明确，或者是更不是关心统独或者是两岸议题的这些选民，他们比较关心的是纯粹他自身自己的经济议题，他自身的民生议题。然后这些人相对来说又比较年轻，对。那这样的一个出路，只要你能去包装一系列的一些产品，他们愿意去。不要说上钩了，不要说被收买，而是说他们认为这个东西是可以解决他们现在内心焦虑的一个选项的话，那这个人就可以成功。因为打个比方，好，假设今天馆长出来要选，那假设这些人支持馆长，肯定也可以当处一个正牌。那我觉得这可能性不高了。对，但是你只要找出这样一个可以吸引年轻人票的人出来，他不见得一定是政治人物，他可能是一个政治网红。他可能是一个，可能另一个社会运动跑出来，或者是我们在像过去这个青鸟运动，又突然出来一个偶像，对不对？这个 you never say never。这个我现在的就最近的观察啦，尤其是我刚回台湾，然后听到的一些状况，就是其实刚叶教授分析的状况，我大概略知一二。那尤其像你讲到说第三势力，那其实现在包括其实前几天。所谓的各个第三势力的小党们才有一个类似联合会议。啊，对，我知道。对，那这个当然他们也有找民众党。对，这个我觉得还蛮特别的，就是他们其实是还是有想要把这一股力量集合起来。然后甚至是包括民众党在里面。那我觉得这个当然也是不可能。哦，那或者说新兴势力的崛起，包括你说是青鸟运动啊，但是。青鸟运动我自己观察，因为从太阳花到雨伞到这个反送中到青鸟，我等于是参与在里面。青鸟运动它比较有一点是去偶像化。所以你说青鸟运动或者是这一阵子的突然冒出一个人物出来，大概比较难。看不太到。对，大概看不太到。就是说你说非典型政治人物，你说就现在政治人物去找 ，maybe， 或者是意见领袖去找 ，maybe 可能有。但是你说突然在像柯文哲上突然。爆出来，没有，状况比较，当然难度比较高。对，但你不能排斥会不会重复2014的状况，会不会不管是民进党或者是国民党，就是培植一个素人出来？尤其是在所谓的监控选区里面，是，这应该说，其实不管是哪一个，他们都会有这个盘算嘛，这个是他们本来就有这种，一直以来都会做这种，就是监控选区，我们找一个骑兵。或者是这个黑马这样子，那我刚刚有另外延伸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今天黄国假设是黄国昌还是黄珊珊，不管谁出来，不管双黄谁出来，或者搞不好陈志涵出来，不管是谁，就是馆长突然加入民众党说哦，我今天要选，或是其实民众党最后不管是谁，就算他流失了100万200万票，他还是有200万票，就像你说的，那他其实他还是有过5%的政党票，他可能还是有五席或者是差不多五席上下五席六席的立委，他其实还是可以左右政坛。对，是他还是就是，尤其是如果你是关键绿党，就关键少数。另外一个就是说，他可不可以用这个东西去跟蓝绿两党做交换？说我今天的哪些部分支持你啊？你哪一个？比如说像类似像高虹安那时候新竹市被这个林根仁大就是被配掉了嘛，因为蓝的自己没有支持他嘛，对啊，
所以他们会不会有类似这样的操作再出现？当然你刚刚说这可能性很低，但是我说我今天有很多的政策或者是政治上面的交换，有没有机会？比如说我今天还是换哪一席，你们今天弄不出好的人选，或者说比如说黄国昌他选想要选新北市，类似像这样 有没有可能？我觉得从民进党的角度来说，这可能性就比较低，因为至少民进党被背刺过一次了嘛。那因为你已经被背刺过一次，你也学到教训，就是你去培植第三势力，或者是培植这种新兴政党，他们未来可能不见得在，尤其是在立院里面会跟你站在同一角色。所以这个不是只是一次的，不是说单纯只是柯文哲的案子，也不是民众党而已，实际上时代力量也有类似的一个状况。对，这个是在2014到2018年的院会期的这段时间里面。所以回过头来讲，但是国民党会不会说比较愿意去扶持民众党，或者是跟民众党做合作？我觉得现在看起来大家会觉得，哎，这机会很高啊，毕竟民众党好像都很听话嘛。然后黄国昌看起来跟傅昆萁关系很好嘛，是不是为了2026这个新北市啊去做一个布局？觉得大家都把政治看得很浅白了，就是好像现在的合作，就我们2024的合作就是2026的合作，差不多2026的合作就是2028的合作。其实到头来，到2026真的要提名的时候，国民党内部想要选新北市的人一狗票，给你黄国昌，就是国民党不缺人。国民党现在过去就民众党里面有些是以前是国民党过去，有些是民进党过去，这些人基本上都是这两党不要的人。要的人就一开始就在那里了，他们原来要只有要一个人，叫做柯文哲，其他人他都没有要，剩下都是从奇怪的地方溜过去、滑过去，或者是被捡过去的政治人物。所以从他们从对吗？我跟你讲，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国民党他每一个县市能选的人、能打的人，他就都有啊，他为什么要让他为什么要跟你合作？就像当然你唯一可能说，这个地方是艰困选区，我们今天如果不派素人出来的话，大概也没有上的一个可能性。但是哪一区国民党需要派素人出来？对啊，这个问题很好。就因为2026，我想在场虽然有党工啊，在场2026要看的前景很光明，应该这种人不多吧？确实，对啊，就是2026一定是一场硬战，也就是对2026现在大方向是站在国民党这个区块，不是站在民进党这个区块，除非当然可能在未来这两年赖清德总统他的政绩上面有加了什么分，或者是很多时候啦，我们看到过去的迹象也是，就是总统不知道脑袋又不开，对他们做了什么，然后变成说民众都觉得啊，投给国民党太危险了。但是假设这些事情都没有发生的话，事实上2024就已经这么危险了，2026当然只会更危险了，对不对？那在那样的情况之下，其实你说他哪个区哪一个县市是需要你让民众党，民进党可能是需要真的跟第三势力合作，这样子他选上机会比较多，可是他也知道一合作就被背刺，他也不敢。有经历过了吗？所以你这样讲到现在啊，民进党不敢跟你合作，国民党不需要跟你合作，那为什么要留着民众党？当然他们的彼此都知道一件事，就是民众党就算泡沫化也会有新的民众党出现，或者是民众党没有泡沫化也会有新的壳去取代民众党这个牌，就承接民众党这个招牌下来。柯文哲可以已经没有用了，可以换下一个，可是现在问题是下一个看起来没有像柯文哲那么吸票，没有像柯文哲可以去吸取这么大的一个声量，那下一个是谁还不知道了。现在双黄的竞争，那双黄竞争假设真的不管是黄国昌或黄珊珊上去，那或者他声量那么高，那可能就沉寂一段时间嘛。那一个政党他为了要延续他的政治生命，因为政党延续政治生命就很简单，一定要选赢嘛。不管是在立院啊、立委啊，或者区域选举，他一定要有席次嘛。那为了要极大化自己的席次，他党内一定会产生一定程度的革命，一定程度的改造。那这个冲撞会撞出谁？即便假设黄国昌在这个双黄竞争里面取得了胜利，那领导的民众党在柯文哲走之后，不是走就是暂时消失，出国深造，甚至柯文哲出国深造之后，对不对？出国深造之后，
引领民众党，可是在民党2026选不好，2028选不好，那他就要承担这个责任啊，就跟当初他在时代力量，时代力量慢慢泡沫化，他也得要承担这个责任，因为这不是说他心不心甘情不情愿，而是党内的人要你承担这个责任啊，你横竖一定要下来啊，那下来之后总要有上去，那个是谁？你说是黄珊珊，我觉得如果双黄竞争结束之后，黄珊珊就不会继续再跟你玩这个游戏。那下个人会是谁？我不知道，民众党现在没有人啊，没有可以打的人啊。就里面现在已经抢得很凶了。那问题是他们都不能打啊。可以打的概念就是，你听到这个人名字，你知道这个人形象，你就知道哦，这个一定行，这个可以吸票，这个我们愿意投给他。民众党现在没有这样形象的人，你知道吗？而且我这件事情不是只是对所谓的自己的支持者，而是对中间选民也有一定程度的一个期待性。民众党内部没有这样的人啊，有谁？没有啊，我想不到。如果他们这一波的斗完了，就是说假设不管是谁出现，另外一个大概就这样子，就这样子，就这样子了。问题是，假设这个壳啊还有价值，例如说2028，它如果还有五席，对，它还有，至少还有五席啊，至少还有五席啊。对，那现在这问题就是，到底民众党要直接泡沫化、解散掉，然后再让一个新的小党上来，还是说有人就是在党内透过党内竞争去承接了这样的一个位置，然后对民众党就改造，因为民众党又没有核心价值，弹性嘛，弹性政党。对啊，民众党就是国民党加民众党除以二而已啊，他所有的政策就是都是两个加在一起除以二啊，所以他是为了特别吸引中间选民而去设、而去创造的一个政党嘛。那这样子表示说，他在任何的议题上面都有无比的弹性。他今天可以在没有核心思想，没有核心思想，他今天可以在两岸政策里面一下子说我们要保护台湾主权，一下子说我们要跟中国要交流，两岸一家亲，对，两岸一家亲，所以他可以摇摇摆摆，他只是针对说他看现在选民的意向，他去做这样的政策论述的改变、那依照这样的一个习性啊，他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下一个人想怎么做就怎么做、问题在于这两百万人还是这两百万票还是会买单吗？你要想未来这两百万票，而且这两百万票，当他变成三十岁，当他变成四十岁的时候，他就不是民众党这两百万票。是啊，他就是例如说，哦，这个经济政策很重要，啊，这个跟中国政策很重要，我必须要在选边站。可是年轻人会继续跑出来啊，还是有新的一百多万人会跑出来啊，他们还是政治小白啊。他们还是对于政治就是碰到政治渣男，对对对对对啊，但是碰到就是你上面有一个人说啊蓝绿一样烂啊，然后我代表一个更清新的选项啊，我绝对不会贪啊，对不对？他站出来之后，你就觉得哦，对，又有一个新的，然后看起来就是，我觉得很多的政治偶像就是民众他可以去投射他自己的形象，就是这个人做的事情像是我会做的事情，这个人讲的话像是我会讲的话，这个人讲的话我听得懂，其实。很多时候，如果你对政治没有什么理解，然后你完全听得懂这个政治人物讲的话，我觉得那就是问题。因为政治没有那么简单嘛。柯文哲是讲说政治没有那么难嘛？对啊，政治其实很难，因为这里面牵涉到很多不同利益的一个交杂，然后很多分配。我们刚刚谈到政治，政治其实就是一个利益，政治其实就是资源的分配。那资源的分配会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资源是有限的。对，今天你补一颗牙，补一起。我健保补你1000，跟补你2000，跟补你3000，每个医生的做法会完全不一样啊。不一样，对。所以它是分配问题，可是我口袋里就这么多钱而已。我如果今天我健保拿去多补牙医，那我就要少补其他，像急诊就要少补，像肠胃科我就要少补。这个可以吗？就不是，不是没有什么，没有什么可以啊。所以我不做健保，所以我那是你啊，那不是一般人啊，那不是一般人啊。可是这样子就会有。彼此利益，就每个团体他有利益的一个交叉，利益的竞争啊，所以政治最后他要依照他自己的价值做这个分配的判断。那柯文哲他一直排斥做这样的一个判断，他一直说我要照顾弱势，我什么都要做，好的人我也要照顾，坏的人我也要照顾，不是坏的，就是穷的人啊、富的人、啊，我通通都要照顾。可是到头来，这都是骗人的话，就是我又要同婚，可是我又不支持同性恋，对啊，对啊，对，所以这种包牌式的方式，就你相信包牌式的方式，就表示你一开始就不了解政治。因为你就会被骗嘛。
那问题就是一个20岁、22岁、23岁刚出社会的这些年轻人，或刚在还在念大学的年轻人，他怎么会懂这些事情？他还没有被社会血洗过，他也不知道社会的残酷，他怎么会觉得说，他怎么会被血洗过了？对，他怎么会觉得说啊，今天什么东西都是有限的？今天事实上不是什么东西都是有可能的，对，很多事情都是 give and take， 我一定要有一定的程度的牺牲，我才可能取得什么东西。他会认为，都可能过去被父母照顾得很好，或者是他至少在他的职业，他更甚至还没开始他的职业，他根本不知道什么叫挫折。嗯，他们都会觉得说，我现在挫折都是你们这些老屁股。就是这些，你们这些你们过去的人啊，这个不要压榨我们，压榨我们年轻人，然后这老一辈的哦，这个吃香喝辣。所以这些资源分配的不平均都是上一代搞出来的事情。嗯，但每一代人都嫌资源分配不平均。你有看到哪一代人说没有资源分配很棒？我成长的时候都好快乐，有吗？也有台湾有一代是台湾精英咖吧，就是。但是你说那一代人，就是每一个人都成功。其实那一代人是很多人是很辛苦的。对啊，对啊，对啊。对，因为一个社会，一个资本主义社会，永远都是有胜者败者嘛。对，那只是我们今天能不能调配到相对来说失败的人可以被可以照顾，那赢的人也愿意花钱去照顾失败的人。嗯，这个是整个资本主义非常最后的一个妥协的方式。对，因为他如果要说我们这个社会不要任何人成功，也不要任何人失败，那就共产主义啊。共产主义大家都没有私有财啊，没有人是有钱人，没有人是穷人啊。啊，中国做过实验的，失败那么久，北韩现在还在做实验，还在失败啊。对，还在失败啊。对啊，俄罗斯算了，那个就不太算，那个已经不知道什么主意了。对，那已经不知道什么主意了。所以我觉得台湾不可能会想要走这条路，但你不能不想走这条路，其实对年轻人来讲，你就要开始接受说，我的未来要自己奋斗啊。嗯，但我也不能保证你的奋斗会一定成功。可是我换个角度想，因为我也是奋斗过来的，曾经是那个迷惘的年轻人。嗯，对，就是我也是穷过来的，然后算是譬如说100个开公司，可能你现在看到上市柜公司觉得好，但大老板都很有钱的，过得很爽。其实你要想，他100个里面大概有99个都失败了。对啊，哦，因为上市柜大概就了不起1%，1%更少。哦，成功。开3年5年能够活下来大概有1%，然后上市柜的更少，对，所以他是 PR99， 就是他你看到那一个人，其实表示后面有挂掉的99个，失败的。那我自己身为过来人，就是说我可以理解说，比如说小厂，或者是说刚出社会的年轻人，比如说刚刚叶教授谈到的，就是说我今天刚出来，然后我觉得我是被上一代压榨，我觉得这些前辈，我现在想讲前辈。以前我是小厂的时候，我是不是小厂，我现在还刚出社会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些人是老屁股，就是你们都把这些位置都占好了，那我们怎么可能出头？那我现在后来发现说，其实努力是可以出头的，但是其实我会换一个角度想，就是我还在努力的时候，那时候还在迷惘的时候，我是不知道努力可不可以出头。嗯，事实上也有很多人，那事实上很多人努力是出头不了，他也出头不了。对，那。应该这样讲，就是说我刚刚讲到说台湾经济硬卡吧，那个时代，包括跟美国其实也是一样。美国其实过去也有那种经济快速成长，哦，跟到现在的贫富差距拉大，然后以前有美国梦的那个时代，跟现在的这个时代又有一点点不一样。对，那其实台湾也是类似状况。嗯，台湾有那个只要肯努力都会出头天的那个，当然要肯努力就可以买房子了。对，只要肯努力都可以买房子嘛，因为那时候房。我讲便宜嘛，房子便宜哦，就是我们讲以前讲说什么北里周一新，因为那时候医生的薪水大概2-3个月就可以买一间小房子这样子。就是好歹我成长过程我也看到板桥从20万变100万了，从10几万。我记得我印象都在从20万。因为你是板桥人，你比较知道了。没有，我也不是板桥在那边，我是工作之后才在那边。那这边其实过去。包括我们现在在，因为在我的诊所录影嘛。对对对。那我这边其实，在新版特区，这边过去的大概是1坪那个10万。现在，现在差不多可能差不多100。100啊，对啊。对，所以那可是这个是其实才20年吧左右，二十年左右。对，房价涨了10倍。那我是看着那个房价起来，然后但是没有钱买的那一代人。一开始他都这样子。我是那时候我知道说，啊，这房子应该这地区好会涨，但是我没有钱买，然后也买不起，
然后就看着房价涨，然后跟你的薪水涨，跟你的房价涨，但是房价涨的速度有点快，所以年轻人一定会有相对波动感嘛。对，已经买了，但是那一代的年轻人还没有这种这么明显的差距。然后那时候对，所以我说这个东西有点，这个东西当然我们知道说很难打破了，无解啊。对，就是这里是无解啊。对，日本也是无解啊，韩国也是无解啊。事实上，只是说他们相对的房价可能比台湾再好一点点而已啊。嗯，当然最近台湾有很重的打房政策。是啦，是啦，但是因为打房政策也不能做太久。我知道很多人都说哦，那你真的要打房的话，为什么不一次做到底？例如说，你说打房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实价登收啊。嗯，我讲的不是什么告赔费、告赔费实价登收，我讲的是市场价格。实价征收，很多人还不知道，但是台湾现在很多的我们叫做公告限制，对，就是现在的房价，那当然我们现在有实价登录的，我们已经知道我们买卖价是多少，但是在政府那边有一个叫做公告限制，就是说我们今天在收税收，是用公告限制对对算，是用公告限制去算，跟它的实际价格其实落差非常非常大，因为你一旦用实际价格去这样做的话，大家就要跑什么？我帮叶教授跟大家翻译一下，就是说这个东西，因为我对房地产还是有一点点研究的，就是我没有办法做那个炒房的投资客，不然我就不用那么辛苦了。你可以开团啊，开团房子吗？对，台湾房子现在卖不动。你讲的跟这个一样，你想开团房子就来了。我们可以开那个什么什么什么别的，我们去别的国家炒房。好，没有，就是我们要居住正义。对，就是。这个炒房现在是炒不动的，现在目前的 打房打完，这个尤其是最近的这一波调整，现在的有些人可能不知道说，就是最近的，就是你要买二户、三户以上，房贷的成数是直接被拉低的，但是你的第二户、第三户以前能贷，以前可以贷六成、七成、八成，现在它就是规定你只能贷到四成、三成。好，所以那你要我这样讲好了，投资客或者是今天，当然如果你今天有大笔资金，或者是财团，或者是你今天是本来就真的很有钱的人，他们其实不受影响。对啊，对，本来就是现金买房，现金买房好的，不能够谁？你真的有很多现金的话，对，可以的。现金买房好像讲到我现在有现金比较多了，对，4300万嘛。那如果你真的有本事可以现金买房的，你不用贷款，其实这个房价是打不到的。对啊。但是你会还是会影响说这个房价是没有办法再继续飞的，只是说它还是会有一个限制在。那今天为什么刚刚叶教授有讲到说，就是说你如果说你今天一次打到底的话，就会跟最好的例子就是日本的过去为什么有一个这个泡沫化的这个十年，就是日本政府发现它的房价飞奔的太快了。一次打之后呢，就大家抛售，然后房价就崩跌。那崩跌是因为日本是刻意让它泡沫爆掉。对啊，爆。那大家如果不知道那个时代背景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说日本过去的经济状况。它有一阵子是那个真的那个房价飙涨，然后政府大力的打房，让这个泡沫爆掉。泡沫戳破了之后呢，说因为房市崩跌。那所有人钱都放在里面嘛，钱都拿去买房子，所以房子价格全部掉下来，每个人都没钱，所以他的经济整个崩溃。那台湾有没有办法承受这个状况，其实是另外一回事。其实它的泡沫经济就是90年代开始泡沫经济。其实真正最大的问题啊，还不只是说，例如说，假设我今天怎么打个比方好，大家我在东华南路有栋房子，假设那一栋房子值1亿元，那1亿元的房子，我们现在虽然1.2亿好吧，1.2亿对。一定要买一个1.2亿的一个房子，我们可能到时候真的，我们一般按照现在的购买汇率来算的话，它可能大概就是10-20万，1000万上下，这1000万不大，可能不大。对了，就是你一年大概要缴差不多可能10-20万的税而已啊。那假设实价征收的话，你一年可能要缴100-200万的税。那100-200万的税，如果你没有办法负担，然后甚至是你把它出租出去，你的租金回收也不可能去抵掉这样的一个税。
那你最后当然为了不要让这个变成自己的负资产，就把它卖掉嘛。对，就便宜一点卖。好，那你想象全台湾多数人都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嗯，然后同时间，因为多台湾当然也有蛮多相对啦，我们也看到很多人是拿现金去买房子的哈。对，但是又超多数人啊，多数人还是贷款嘛。对，那贷款表示他的债权其实是在银行身上，那银行贷给你，例如说我一千两一亿一亿两千万的房子，我贷六成，我贷六成啊，六亿六十七十七千两百万，对，好，那七千两百万这个房子，我是预计就是你最后卖掉，一定是比七千两百万高了，所以我才带给你七千两百万，对不对？那假设因为大家抛售，然后这个所谓的供给过度而导致价格下降。一个现象产生的时候，假设这个七千两百万的房子，它最后只卖了三千万，这是有可能的。嗯，美国的次贷危机的时候就发生过啊，日本的泡沫经济也发生过啊，台湾还没碰到这件事情。但是假设这件事情发在台湾，那表示我当初有一个七千两百万的一个资产，一个 mortgage package， 就是一个房贷的一个 package。对，这个房贷 package 到后来我最后拿到手上的现金只有三千，那中间差的四千两百万哪去？可以买一个商办，对啊，那这四千两百万，我今天去跟那个债权人去讨，也讨不回来啊，嗯，因为他没有钱啊，他就没有钱才买房子嘛，对，所以你要想的是，泡沫经济，当这个房价你真的去做实价登的时候，这个房价整个泡沫掉之后，它影响到的不是只是房价的问题，而是整个银行业都垮，对，那台湾能不能承受银行业去垮？其实我刚刚要讲的是，也叫做帮我把后面的部分翻译完。就是我举个例子，就是因为刚刚讲另外一个，我再举另外一个例子，就是同样一亿两千万，但是我买的时候呢，我贷款，因为现在其实如果你是第一栋哦首购，哦就是你可以比较高，好了，不要一亿两千万了，一千两百万，我可以贷首购，我们像青年贷款，甚至可以贷到八成，对，哦，我贷八成，但是现在外面卖价呢，本来一千两百万的房子。人家八百万就卖，可是我贷八成，我欠银行八千四百万，九千六百万，对不起，为什么变成九百六十万？不是，因为八千四百八百四十万是那个金华城隆结余，对不起，八百四十八，那个不是哦，就是九百六十万，可是呢，我现在只能卖八百万，可是我欠银行九百六十万。那我要卖掉呢，还是我要放弃这个所有权？放弃，我放弃就好了嘛。对啊，这是另一种方法。对，那银行呢？给银行啊。那银行呢？一样要卖啊。银行它一定得卖嘛，所以它就是法拍嘛。那法拍，你们知道法拍怎么样吗？第一拍原价，第二拍八折，第三拍再八折，第三拍再八折，第四拍再八折，就拍到有人买为止。对，所以你八折完，哎，八折再六四哦，六四再八折，剩五折哦，所以你最后他可能银行收到只有一半，所以银行会大赔，然后想，怕被断头的就丢嘛，我就抛弃嘛，嗯，对，那最后死掉的其实是银行业，所以整个金融体系会怎么垮掉？对，其实回到一样的结论，就是最后整个金融体系会崩盘，所以为什么你说房价不能一次涨？我们只能慢慢限缩了，就我们叫抗涨，就是你要说要让它一次真的达到所谓的居住正义，那个可能性是不高的。他因为这样做，这个应该很多人讨论过嘛。这个唯一能行的是做这个那个公宅嘛，做公宅嘛，社会住宅嘛，或者是在房屋上面，尤其是年轻人上面做补助嘛。那当然，现在很多人就是可能会走漏洞啊，找人头啊，这都是没有办法避免的一个问题啊。对，但是。你们，我说实话啦，就是年轻人对于这个社会的不满，不管是从房价的角度，不管是从政治，他们认为政治恶斗而导致说可能政府停摆啊，政策没有做啊，绿高。我刚刚我想要那个插一个东西，就是说刚刚有提到那个类似馆长啊，或是网红这个事情，来不管是崭露头角，然后可能再把。剩余的那些残余的势力给带起来的这个事情哦，嗯，我觉得对于那个剩下的这个220万票来说，确实是
未来的趋势，甚至好，假使已经没有到220万票，只剩下100多万票，我觉得因为现在年轻的这一代他们使用的平台就是网络，他们会去所有的事情他们都会想要参考网络上的，不管是 YouTuber 网红还是说这些抖音上的这些直播主，他们的资讯来源就是这些人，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当时这个学姐那时候爆红，然后票很多，对，很重要的原因，他们会复制这样成功的经验，对，所以未来，所以现在年轻人第一名的职业是网红，他们很喜欢，那我们要正视这个现象，而且要用这样的现象去，我觉得它是一个我们值得研究的地方。不是，这是我们现在正在做的事情。正在做的事情。我们现在面临的问题，为什么面临这个问题，而是说就是它不能是一个问题，你不能把它当成它其实不是问题，它是一个现象，它只是一个新社会，现在这个资讯传递的社会，然后不管是社群媒体的兴起啊，或者是这些网络世代，它所自然而产生的一个现象，一个结果嘛，塑造出来的，好像是一个神，甚至于搞不好这个人根本他是一个虚拟的人物。可是被塑造的形象很好的时候，他有可能比较 VTuber， 比较 VTuber， 对啊 ，VTuber， 好 ，VTuber 出来选的，对，不能出来，出来选还是要登记，他还是要那个，对，身份才能选，对，他户籍，我，但是可以做企业，我讲一下网红现象，因为虽然我不觉得我自己是网红，但是我还是会常常被归类的网红，你是网红，不，我们讲所谓的有声量骨灰级网红在这里。网红在这里，事实上其实是网红。对，但本业是网红，不小心变成人设是网红还是议员？但是我觉得这中间要有一些，就是因为毕竟打工资，对，我其实规规矩矩的做人。当然，现在有网络声量，或者说有自己的自带声量的这些人，就是说，譬如说，我大概简单分类，政治人物，这是一个，因为你本来就会有曝光嘛，政治人物。然后这个意见领袖，意见领袖就是 KOL， 就是说 influencer 影响力者，然后再来就是商业网红，商业网红不管你是抖音，不管是 YouTuber 还是怎么样，好，那再来是专业人士，当然比如说像叶教授是政治学的专业人士，对，刚直接进入正题，我是亚裔的专业，不同领域的专业人士，但是因为现在有网络时代，所以我们在专业人士之外，我们可能会加一个意见领袖，就是以前的所谓的地方士绅。就是过去没有网络时代的时候，就是地方士绅，可能比如说是医师，也许是律师，也许是头人啊，一个头人的概念，也是意见，对，也是意见领袖。但是因为现在有网络嘛，所以我们现在是透过网络去传递我们的理念、想法。那当然，我现在因为我有电商老板身份，所以我也是商业网红，所以我是同时有三个身份。因为流量变现这件事情呢，事实上它大概就是商业网红主要的收入，那我也要顺便跟很多朋友或不管是粉丝或者是年轻人，就是讲说网红这个其实，如果你要把它当作这个正职的职业，不是不行，但是一样，我就回到刚刚我们讲的那个开公司这件事情，很多人是会失败，很多人是会饿死的，你不是说我今天做一个专职的网红，我就现在的这一些网红们，你看到好像收入很高可能都比医生还要高。比大部分的医生还要高，或者是比很多的这个甚至是企业家一般职业来的高。一般职业，你说我今天刚毕业出来有个4-5万，其实算不差了。对，但是我今天你会听到很多的所谓的 YouTuber 啊，但是什么月收入是百万，甚至是数百万，年收入是千万这样子。所以我必须讲这个东西，他们这些人是少数中的少数。对，他们不是 PR99 而已。他们是 PR99.9 或是 PR99.99，他们是非常少数，因为你看到这么多的网红，万中选一啊，其实是万中选一，就是你今天找任何一个有名气的、有流量的，然后自带流量的，那然后流量又可以变现的网红，其实你看你真的去数，其实是有限的。那你说台湾这么多人想成为网红，他没有，其实没有那么容易。那流量变现，因为我了解说。商业网红这一块，他们的商业模式是什么？你要有行销，你要有品牌，你要有人设，然后你要知道说我要怎么样把流量变现，就是我不管是开团，对，我是抖内，我是业配，那抖内直播主也有很多的方式啊，就
就直播主也有很多不同的做法，所以其实它是一个很复杂的职业，大家不要把它想得太简单，不是说我今天我有声量，它是一个专业，说实话，因为到后来当你要做变现的过程的时候，我觉得很受众找出来，对，很早期的时候它可能是一个，我们早期王美来讲一下，没有没有，你想那时候韩国瑜的时候超多直播主，超多人那时候是需要靠韩国瑜去，比方说什么三三造势的场合，他们开个直播，哇，超级多，不是当地的人在那边看啊，比方高君君啊，然后比方说这些，他们是靠着这个韩国瑜起来的这些人，对，他们是可能是某一个时机，然后就起来，然后他们可能各个，而且他们有做到分众哦。比方说比较草根性的人啊，然后是会看特别看哪一台啊，然后因为他们介绍韩国瑜的方式不一样啊，然后比方说哦高君君就觉得啊他介绍韩国瑜的方式好像很高级啊这一类的，就是他们有分众，然后也因此而蹭到很多的声量跟所谓的变现，我们也不要说人家蹭，就是好，就是有办法，对，有办法，所以我觉得那个时机现在是要他们要，如果说有一些年轻人他想要做网红，他要刚好在某一个时机点上，而且达到这个点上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尤其流量现在是很难经营的一件事情，当触及到你的时候通常都已经搞不好两三天以后，或是已经好多人百万人以上触及之后才触及到这种，那通常四五个人看啊，五六个人看这种其实都到处都是，其实讲白了啦，就是它最核心的问题是在于说，就不管是流量变现金这个过程，或怎么样，其实大多数很多，我觉得你要把网红当做职业是一回事，但事实上，就以现在这个状况，在场三位啦，我们都是有别的主业，等于说是用你的主业作为一个包装，来啊，然后再说我在网络上还有一个销售的能力，或者还有一个。行销的声量，还有个声量，做声量的方式啊。声量有人在网络上不一定是要做生意，有人是想要声量，有些人是要生意，对对对对，变现，然后或者怎么样。比如像网那个什么馆长，可以靠打游戏，然后就。对年轻人来说，或者当网红啊，或者是想要把那个做流量，然后流量变现这个说法，我觉得。它不是不存在，它的确很多人在做这些行业，但是到后来有时候一夕之间就没了。什么星期天配音？粉妆回来了，粉妆回来了。哦，是哦，他本来就回来了。对对对对对。但是回过头来说，你要么就是你刚好掌握的某个市场，要么你刚好掌握某个契机，要不然其实大多数人他是有自己的主业。对，我老实说，网络上做的东西有点像是副业或者是其他自己的兴趣對。像我的话就是兴趣，对我来讲，甚至连副业都谈不上。因为没有人会特别开一间公司，然后把利润全部都捐出去。对啊，一个神经病。在场应该都是网络重度使用者吧？举手，不是。我应该不太算，我在算，是哎，我花时间上班呢，要上班呢，我要上班了，你不用上班了，我做，不用，他跑行程，没有，我又要看很多的资讯，因为他们毕竟是民意代表啊，他所有的资讯他得接受，你讲的是只要看网络新闻啊，新闻那一类，我都要，当然我要算啊，我每天都要得看新闻，对啊，我就是我跟我工作关系啊，我们有时候只是随手就是想发一个感觉的东西，或者看了这个新闻的评论等等，我觉得就是。一种我们自己的说法啊，有时候人家也会认同嘛，啊，有时候大部分有一些人就不一定会。对，我去美国的时候啊，就是其实是可以感受到说，对，当然会来听的一定是多少是稍微有点认识啊，或者说知道我这样，然后应该大部分都知道。其实还是有人不知道，还是有人不知道，还是有人不认识，而且有人不认识我。对啊，美国很多长辈不爱用这些。哦，长辈啦，那就是比较。因为我去演讲那几场，大部分都是长辈。就是中生代都知道。对啊，大部分都是长辈啊。嗯哼。对啊，所以其实还是可以感受到那个热情。真的是很热情。真的超热情，很夸张。这是台湾，他们真的是台湾。对。其实很感动我那时候其实蛮感动的。我会觉得说哇，原来。在美国的这一群很早期过去的台湾人都这么的爱台湾、支持台湾、关心台湾的事情，真的超级。然后我们怎么会有一群人是这么的痛恨台湾，怎么样都可以捅台湾一刀，然后什么东西都台湾不好，然后什么中国大陆最好，这种
怎么会这样啊？没有，这种国家认同没有的人，我真的。可是因为，可是其实可以理解。我不能，不是能够接受，但是我可以理解，就是因为我毕竟我也经过过那个愤青的那个过程，你知道吗？那第一个当然了，我们不要讲说党国教育的问题，党国教育就单纯从在商言商的角度，过去至少马英九执政八年，或者是马英九之前在中国真的捞到钱的捞的很多了，得到好处的嘛，不要说得到好处了，那个时候中国也是靠台商挣钱，有赚大钱，台真的有赚，台商的确失败也很多，被中国吃掉很多，对，但你不能否认成功的原因。中共也不算赚到钱，跟中共同流合污的也不少。那对这些人来讲，他站在台湾对，他站在台湾的主权支持台湾，对他们好说。确实。对啊，对啊。那这样的人，你要想嘛，在当初，尤其是差不多在马英九执政第一个任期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大多数的台湾人的心态是啊，好像未来就是中国，好像我一定要去中国做生意，我要去中国念个书，对，我要去中国当台商，或者当台企的干部，我这样我的未来才会有机会发展。对，实际上那个时候的氛围真的是这样子，好恐怖。对啊，但是到了马英九第二期的时候，中国的市场开始没有表现这么好，而且中国内部的政治也开始比较不稳定的时候，大家才慢慢的去转。然后尤其是到2016、2017，不，当然说习近平改宪法是一回事，但是事实上中国的劳动成本越来越高。那对于很多制造业来讲，它本诱因越来越低，本来就毛三到四了，所以他们工厂就开始往越南啊、往印度啊、往马来西亚去移动，这个是一个自然市场的一个反应啊。那只是当初至少马英九那八年把中国吹得跟神一样，所以导致大家对中国的理解，其实没有，尤其很多人没有去过的人，他其实不知道中国在干什么。但事实上，很有趣的是啦，当然有很多人是依附着这个中国这庞大的利益集团在存活。但也有很多真的是去中国工作过的台商，他回到台湾之后，他反而更能理解说我们不能跟中国在一起。这种例子也少。对啊，因为像是过去，因为桃园特别有这个感觉嘛，像是在2018、2019年的时候，有很多在中国的台商就回流到桃园去设厂嘛。对，那在他们在桃园设厂的时候，其实我有碰过很多人，他们在台湾，你说我们因为台湾事实上讲台语啊，讲客家语啊，讲原住民化的都有嘛，对不对？那当然我们比较习惯的可能就是用所谓的国语用中文来进行交流。那他们在中国，他们当然也知道中国讲普通话北京话跟我们的所谓的中文是可以对话的，对。但他们在中国最喜欢讲台语，因为中国人听不懂。所以事实上他们也会刻意去建构这样的一个隔阂，防护他们自己，以免他们讲的话被中国人完全了解。那这个其实你就可以看到，就是其实不是说所有去中国做生意的台商都对中国就是啊，好像我这个就是我未来的国家，这个是我的祖国之类的。事实上，很多时候人生就是不得已的，人生就是不得已的，就是你到头来还是得为五斗米折腰。那只是说有些人我觉得运气比较好，我们不需要去为了这件事而去做这样的折腰过程。但是今天我有碰到有一些朋友的，他要问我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哎，假如我现在去这个公司上班，然后这个公司因为在中国有厂，如果我的公司的主管要派我去中国出差的时候，我要怎么办？我在网络上的发言都很危险。那难道是我这个工作不要做了吗？对啊，那怎么办？那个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我只能说你尽量还是不要去。当然，你说中国虽然说啊，不管是从香港的国安法或中国内部的国安法，你今天只要发任何违背中国统一之类的相关不拉不拉言论，你就是有可能被抓起来。可是你放中华民国的国旗也不行哦。哎，对啊，但是那些中国人比例还是很高啊，那最后被抓起来比例还是少。而且中国对你做的方法就很简单嘛，他就是让你永远都不知道你会被抓，他让你先恐怖，就是恐惧的心态，让你在未知的恐惧，对未知的恐惧里面去局限自己的行为嘛。但是我跟你讲，我真的未知恐惧就是我在澳门被关到小房间里头，你也不都放我被我在里面被关了快四个小时，马上我就知道，我2015年哇去澳门，太阳花之后，太阳花雨伞运动之后，因为雨伞运动我去全家，雨伞运动之后我就黑名单了，我为什么知道黑名单？因为我在澳门被抓，直接关到小房间里面，而且在澳门被抓表示你很黑，因为一般澳门不抓人，
欸，澳门是去赌钱的，是去花钱，花钱的。中国不会挡人去花钱，对。你如果在进澳门就会被拦的话，那表示你非常黑。对，我在澳门被抓，我就知道了。其实，而且我在其实去之前，我有一个澳门的乔生的学弟，跟我说：“你不要去。”我那时候不信邪，我那时候觉得我是去花钱的啊，花钱是大爷啊，你没道理挡我啊。结果去就小房间里面待四个小时，我真的还好，我不是被原机遣返。嗯，但是我跟你讲，在那个未知的恐惧那个房间，你是会怕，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下一步是什么。你下一步可能就直接进去了。对，我有可能就是现在没有办法在这里。其实我人其实在新疆。对啊，这都或者是我的器官已经全部都分裂了。对，所以中共他对一般台湾民众的恐吓方式就是用这种方式嘛。那你也不知道你什么东西可以讲，你也不知道你讲这个会不会跨他们抵触到他们底线，谁都可以变啊。因为你说哦，假像现在像我的红线绝对不能超越红线，像奥运刚结束嘛，对不对？嗯，奥运刚结束，那是不是很多在可能在林洋配拿到金牌的时候，大家都放国旗啊，放什么的，对不对？那也很多人嘛，对，那是不是这些人全部都变黑？我只要放一张你的照片哦，啊、对，你拿国旗的照片，对，可是是不是这些人都会进黑名单？其实不是，对，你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进黑名单。嗯，这是恐怖的地方，对，这是恐怖的地方。所以我觉得中共用这种方式来玩弄台湾人，重点就是在于说，台湾有些人就还没有想通中共的战术是什么。嗯，然后对中，然后或者是对中国的假意的善意，会有一些错误的诠释，这是我觉得台湾最需要的。反过头来招待旅游啊，文化之旅啊，对，好像有时候给你一些甜头，有时候又在恐吓你啊，会搞得你不知道你不知道应该怎么去面对来自中国的挑战。但其实讲回来啦，就是全世界九个国家想要统一台湾。对，我的论点完全一样。对对对啊，那只要中国想要统一台湾，他就是中台湾的敌人，就这样子。嗯，那不管中国跟台湾之间彼此有没有经济上合作，他还是敌人。这就跟乌克兰跟俄罗斯，他们有没有经济合作？当然有经济合作。嗯，以前乌克兰最大的出口国就是俄罗斯了。对啊，问题是开打，那打都打了就是敌人了，没话说了。那台湾唯一想要打台湾的，那就是中国，就是中国。对啊，日本没有打台湾，美国没有打台湾，菲律宾也更不可能打台湾。所以你不用选，不用选边站，本来就没有选边站的问题啊。因为可是政治上，唯一派你的主权边站了，只有一个国家而已、啊。嗯，对啊。那剩下当然了、啊，还是有国民党内部还是有一些人，就是采取什么，是两岸主权问题论啊，或者是中华民国大一统论啊，或者是反正一个中国论啊，嗯、这个对于大多数这一代，其实根本就不是在中国成长，嗯，或者这么出生的人来讲，我觉得都是比较梦想的一些，嗯，就是有点像是你今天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对啊，那就像是今天美国作为一个移民社会，里面有各式各样国家在美国出生的小孩，那难道因为你父母是中国人，父母是他人，你父母是英国人，父母是法国人，所以因为小孩在美国出生，在美国成长，他就不是美国人吗？没有啊，他不是美国人、嗯，那为什么台湾就这么这一代，大多数都是在台湾的，台湾出生的，却不觉得自己是台湾人，是，这是当国族认同的，国族认同到那个一个问题嘛、嗯，一部分是被吓到了，一部分是党国教育，那、嗯、另一部分是觉得这东西他不想处理，他不想处理认同，很多人都还在讲说，维持现状。维持现状没有不好，我也想维持现状啊，只要他不打我，当然是好事啊。可是维持现状。对台湾来讲，长期还是会有影响的、啊，因为你所谓的现状唯一的可能的共识就是说中两岸还没有战争，嗯，好，这是现在现状的底线。可是现状的底线之外，很多东西都在变动啊，例如说中国对武统台湾的这些策略啊，中国对台湾认知作战的程度啊，或者是中国跟美国对抗的一个方式啊，或者是它的级别，都慢慢的在改变。那这每一次的改变都会影响到所谓的现况，其实不恒定、不恒常的。那台湾的外交政策，不管是在对中、在对美，它都必须要一直做调整啊。所以，我觉得当台湾人在讲说我们要维持现状的时候，他没有想过这个现状。就假设我们对于现在就是没有战争，以这个底线来做基础的话，那只要在没有战争的情况，我们就放任他无作为。那其实对台湾的主权来讲是危险的，因为这表示中共对台湾的渗透，中共对台湾的武统的招式就会做得更绝了。就跟现在的立法院一样。对啊，那就是51+8嘛。对，
51加8，然后我们就是加8。对啊，然后以后你就继续看51加8，就是我们到现在还没有看到，还没有看到48加8嘛。对，也看不到。对，因为我们没看过48加8这个局面嘛。没有。是48还是948嘛？那我们今天就采访到这里啊。恭喜小军 Plus 九月份成为干掉这个馆长直播人数的频道。目前呢、这个小军 Plus 啊，在八月份一直努力，从第95名，然后努力到这个整个九月份啊，窜升到全台湾第一名，成为最受欢迎的这个 Live 直播频道。总共人数啊16万人，干掉我们馆长的11万人。那这样子的努力呢，我希望大家可以持续的来关注小军的 Time Plus。 那我们呢，台湾啊这个 Most Live Viewers 前十名的这个媒体大概有哪些呢？第一名就是小军的 Time Plus， 总共有16万人在线上一起观看小军的这个内容。馆长的部分呢，是有11万人在观看这个馆长的内容。接下来就是媒体关键时刻排名第七名，还有第九名的三立新闻，而第十名是文茜的世界周报，第十一名是中天电视，第十二名是东森新闻。所以台湾的自媒体还是非常受欢迎的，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看有真实的证据还有这个实况的直播啊的小军 Time Plus。 第一名店富贵食盐黄金芝麻酱，家庭必备百搭神酱，严选土耳其特有顶级黄金芝麻，含丰富不饱和脂肪酸、类黄酮及膳食纤维，健康满分，营养美味，浓醇香气，爽口不油腻，一酱百搭，功能万用。凉拌豆腐、生菜沙拉、拌面拌饭、火锅沾酱都美味。各大餐厅及名厨指定爱用。第一名店富贵食盐黄金芝麻酱，9月30日至10月13日，独家限时优惠，每瓶折价90元，只在全台好事多。